感谢您锁定八频道，继续关注狮城六点半的直播节目。超过1100名红帽桥德义区的学生从李显龙总理的手中接过了教育储蓄奖和助学金，以奖励他们过去一年来在学业上所付出的努力。12岁的戴静谦去年小六会考中考获了258分的佳绩，顺利考进海星中学。他平时也乐于助人，常帮助有需要的同学和年长者。德才兼备的他因此获颁杰出领导与服务奖及教育储蓄品德奖。我也感到很兴奋，可是我拿到这些奖后，我也会好像感到我还应该做多点帮助，好像可能老人院的老人或者幼儿园的孩子们。也是红帽桥集选区议员的李总理为760名学生颁发教育部储蓄奖，另外还有351名学生获颁德义公民咨询委员会助学金。我们致力把学费维持在大家负担得起的水平，今年还会提供更多学前教育津贴，也会降低大专学府的学费，为大专生提供更多助学金。总理也鼓励学生除了把握机会好好学习，也要培养良好的品德和价值观，长大后回馈社会。